肉的日子，每天都是一样的循环，这就是我的生活。常常看向绿岛，我会在这边跟你挥手。Hello， 这是我与他相遇的故事，这是我在绿岛的故事。他对这座岛屿的态度令我感到敬佩，他带着我探索这个令人惊艳的岛屿。你看那边有一只寄居蟹住在瓶盖里，那我们快把其他垃圾捡走。对，希望他能在绿岛找到属于自己的家。嗯嗯，就这样，属于我们的旅程开始了。使我更深爱绿岛。在绿岛，即使是一条幽静的过山古道，我们也能尽情地开怀大笑。笑声的梅花鹿偶尔会从草丛中神秘地探出头，就像在提醒我们有没有好好珍惜这座岛屿呢。绿岛是这么安静温柔地陪着我们，四面的深海使我们的心灵大大地敞开，绿岛的夜晚是如此的平静，人群是如此的美好。我要记住这一切所带给我的激动。
散步的地方。你猜猜看，对面是哪里？哪里啊？长长的那一条就是海岸山脉。这是我第一次用这样的角度看台湾。对啊，很美吧？嗯。之后你也可以常常看向绿岛，我会在这边跟你挥手。大海十五米，我看到了绿岛的内在。无重力的海水体验，让我感觉置身在宁静的宇宙里。从陆地到海洋，绿岛像是一个熟悉的老朋友，让我看见它不断崭新的无限。每一次所看见的都是奇妙且多变的。每一次都是一趟冒险，每一次我都有超乎想象的收获。新鲜的空气，新鲜的空气，徐徐吹来的南风，徐徐吹来的南风，温暖的笑容，温暖的笑容，每天都是不同的期待，每天都是不同的期待，这就是我所向往的生活，这就是我所向往的生活。到不一样的生活。当我透过不一样的角度看台湾的时候，长长的那一条就是海岸山脉，我也发现自己的不同面向。希望我们遇到的那只寄居蟹，在未来能在绿岛找到属于自己的家。嗯，以后记得常常看向绿岛，我会在这边跟你挥手。南方吹来一道熏暖的风，是绿岛。你要记得，当南风吹来，就是再回到绿岛的时候。知道就知道啦。或许我也可以有另一种选择，去寻找我所向往的生活。之后要常常往绿岛这里看，我会在这里跟你挥手哦。你要记得，当南风吹来，就是再回到绿岛的时候。当南风吹来，就是我回到绿岛的时候。